小朋友们，今天我们要进入一片充满奇妙光彩的森林。你会认识小白兔，它的毛白白柔软，像云朵一样轻盈，每天在森林里蹦蹦跳跳，观察小鸟和小花草，树叶随风摇曳，发出轻声。森林里充满神秘与温暖。今天故事会带你看到小白兔如何用勇气和智慧帮助朋友，跟着它一起感受友情、快乐和冒险，体验森林里的小秘密和美丽景色。清晨，阳光洒进树梢，小白兔慢慢从洞穴探出头，它的眼睛亮晶晶，嗅着花香和泥土味。森林里小鸟唱歌，蝴蝶在花间飞舞，小白兔心里温暖。它沿着小径走，注意四周动静，享受清晨安静。他喜欢这片森林平静，他知道今天会有新的挑战，他准备好面对，心里充满好奇与期待。小白兔蹦蹦跳跳，忽然听到远处传来奇怪声音，他停下脚步，仔细倾听，心里有点紧张，但也充满好奇。他沿声音方向靠近，看到灌木摇动，树枝轻轻碰撞，他小心观察，确定安全后慢慢靠近，想了解声音来源。他发现勇气和谨慎同时重要，他学会保持警觉，也能欣赏森林美丽与奇妙，心里充满期待。小白兔看到小松鼠被藤蔓缠住，动弹不得，他心里担心，决定帮忙，轻轻用爪子整理藤蔓。小松鼠慢慢恢复自由，他看到小松鼠跳跃玩耍，心里暖洋洋。小白兔明白，帮助朋友带来的快乐比自己独自安静更大。他学会用智慧和耐心解决问题，也感受到关心朋友带来喜悦。森林里充满幸福气息。小松鼠围过来，用快乐眼神看小白兔，他感受到友谊温暖。小白兔笑了，心里像阳光洒落。他明白帮助朋友带来快乐比自己单独冒险更美妙。他们一起走过林间小径，小白兔学会分享经验，也懂得倾听朋友想法，他心里充满勇气。他觉得森林里有朋友陪伴，每一天都像新冒险，充满希望与喜悦。小白兔走到小溪边，看见水中映出树影和自己倒影，它深呼吸，仔细观察溪流方向，想到用石块和树枝搭桥，帮助小动物过溪。它开始动手，把石块排好，藤蔓搭成桥，小动物顺利过溪。他感受到努力和创意带来成果，学会勇敢面对挑战，也发现守护朋友不只是保护，更能锻炼思考和创意，他心里充满成就感。林间微风轻轻吹，小白兔蹦蹦跳跳，踩到树根滑了一下，它稳住身体，提醒自己小心，继续前进。他看到树上果实掉落，小松鼠追逐果实，跳跃翻转。小白兔笑了，他明白即使遇到小波折，也能保持心情稳定。他学会遇到困难保持耐心，专注解决问题，享受森林美景，心里充满平和与喜悦。他知道勇气和智慧会带来好结果。午后，森林出现阴影，树叶遮住阳光，小白兔心里有点紧张，但深呼吸。他想到之前帮助小松鼠勇气，他慢慢走进阴影区域，发现小鹿迷路。他用温柔声音安慰，引导小鹿回到草地。他明白勇敢不只是面对自己，也要关心需要帮助朋友，他心里充满温暖。森林洋溢友善和安心，他觉得每次帮助别人都是新的学习。夕阳染红天空，小白兔坐在小山丘，看晚霞，感受温暖光线。他回想今天经历冒险和帮助朋友过程，心里充满成就感。他学会勇气，
智慧与关心朋友重要性，也发现守护朋友会让自己更快乐。他看着晚霞闪烁，想着明天还有挑战，他心里像暖阳亮起，充满力量和希望。森林安详又美丽。小白兔走回洞穴路上，浴缸帮助小松鼠和小鹿，它们欢快跳跃，围着小白兔转圈，发出快乐声音。它感受到有一温暖，大家一起奔跑林间，微风轻拂，树叶沙沙响，它心里明白，分享快乐和守护朋友带来幸福，比单独安静更珍贵。它学会用心关心每个朋友。森林里充满温暖气息，每一天都是新故事。夜幕慢慢降临，天空出现一颗又一颗闪亮的星星。小白兔抬头望着满天星光，想到白天帮助朋友的画面，它觉得每一颗星星都像朋友的笑脸，在天上闪烁着温柔光芒。它对星星轻轻许愿，我希望能一直勇敢，守护大家。微风轻拂，他感受到星光在回应，心里充满平静与幸福。夜深了，森林变得安静。小白兔听到远方传来轻轻的沙沙声，它小心走近，发现是一只小刺猬迷了路。它蹲下来，用温柔声音说：别怕，我带你回家。小白兔牵着小刺猬，一步步穿过月光洒落的小径，终于让小刺猬回到温暖的树洞。小刺猬感激地说：谢谢你，小白兔。它笑着回答：我们是朋友呀，互相帮助最开心。隔天早晨，森林里的动物们准备了一场小小的惊喜。松鼠拿来果子，小鹿带来花圈，小鸟唱起快乐的歌。大家一起感谢小白兔的勇敢与智慧。小白兔有点害羞，但心里暖洋洋的。它明白被大家信任的感觉是最幸福的礼物。它笑着说：我只是做了每个朋友都能做的事。森林里响起笑声，连阳光都变得更柔和了。兔妈妈走过来，轻轻摸摸小白兔的头。你长大了，也学会照顾别人了。小白兔抬头看着妈妈，眼睛亮亮的。我会继续努力，让森林更安全，更快乐。妈妈微笑点头。真正的勇气是温柔的守护，而不是逞强。小白兔记下这句话，他知道这是属于自己的勇气礼物。隔天早晨，阳光再次洒满森林，微风带着花香。小白兔从洞穴探出头，看到朋友们在草地上玩耍，它也跳了出去。大家一起奔跑，嬉笑，鸟儿在空中歌唱。小白兔心里想，只要有勇气、智慧和朋友的陪伴，森林就永远会这么快乐。它蹦蹦跳跳，带着笑容迎向新的一天。森林里的故事也在阳光中继续闪耀。故事到此结束，谢谢观赏收听。以上故事人物情节纯属虚构，如有雷同，实属巧合。如果喜欢影片内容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打开小铃铛。